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爱上云朵小院。今天呢是五一假期的最后一天，最近呢天气都比较热，所以妈妈答应我去买我最喜欢的冰棒。那我们出发吧。我们到啦，就在这里。掌上冰，走吧。这个推车好小呀，很迷你。那你看一下要什么？这些都是很多时候是日本、韩国的。好好好，两个球。这我小的时候吃过的。然后继续，哎，这个桃子好像很可爱的。这个桃子现在网红，要不要买一个？很火而已。这是什么味道的？里面就是桃子味道的，是吗？是个冰激凌吗？是的。啊。是冰激凌。哎呀，桃子脆皮是巧克力。哎呀，我们等一下这样回去不是要养它了？你们要多久？哦，电瓶车开过来这也要40分钟吧？我们有保温袋。哦，好。一个小时应该没问题的。好，那行。走，继续。哦，哎，那个舌头呢？绿舌头，你是不是要吃啊？舌头在哪里？你可以问那个小姐姐。这里。啊，这绿舌头，绿舌头，被你找到了，来来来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拿过来看看。啊？小面霜呀。这个像面霜吗？嗯。这什么呀？三啊，对。这里面是冰棒是吗？嗯。这个要不要吃？这个里面有玩具。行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了，我们买了多少？我看看。哇，这么多！是不是满载而归啊？嗯。回家我先吃哪一个呢？先吃哪一个呢？先吃球吧。哇，还有保温杯送，哇，太爽了！谢谢啊。啊，没事。好的，那我们走了。我拿不下了。看看买了些什么呀？有什么好吃的呢？就怕你都要。好，看看。哎呀，艳艳，看看就人老师的样子。好玩吧？看。这个一般般啊。这个他要的，这个是我苦咖啡。这个是榴莲味的啊、哦。看，这个他们说很好吃，是奥利奥的。就是外面是奥利奥，里面是那个冰激凌的。嗯，金角大王，这个他们说是网红金角大王，怎么样？里面有玩具的，这个是那个里面有那个雪糕加玩具的一个，有点像那种盲盒子吃的那种。生巧，这个是也是他们店里的那个网红生巧巧克力雪糕，千层雪，那两个泡沫球，还有那个这个小时候吃过的，还有一个我喜欢的那个。挤的那个，这个是应该是他买的那种液体的冰激凌，绿舌头，没了，不错吧？怎么样？开心开心，可以。爸爸，你要是哪个？可以给你。都要吃。啊！我吃这个，我吃这个。哪个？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可以可以，你怎么可以一个人独享呢？我也没说全吃了，我吃一个不行吗？实在是太难选了。你们说我现在该吃哪一个呢？好纠结呀、啊。嗯，我已经选好了啊、哦。你选哪这个啊？对，这个是我的，谁也不许动。我本来就不想吃。嗯，那我吃这个吧。好，冰箱都放不下了啦。冰箱都放不下了？哎呦我的天呀！这次我真的是大收获呀，买了好多好多的冰淇淋，你们吃过哪几个呢？告诉我好不好吃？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一下、评论哦。已经开始吃了啊，真香。